苏先生，汤二的庞先生说我在开会。庞先生说这件事情要告诉你，有位桑小姐出车祸了，所以您一定要去一趟。什么？回去之后别碰水，记得来换药。 谢谢。怎么没电了呢？哎，你别着急走啊！我手机没电了，要找个地方充。手机没电了，那不刚好吗？嗯，刚好，帮我做个实验。哎，我刚刚救了你一命。 你帮个小忙就不为过吧？什么实验？检验苏念青对待真爱的态度有多迅速。我刚刚用你电话给他打个电话，说你出车祸了。哼、嗯。你你怎么能开这种玩笑啊？那我看你这痛苦的样子，帮你个忙啊，顺道也当帮我姐了，让他呀趁早死的那些。我哪儿痛苦了？你少给自己的恶作剧找借口好吗？ 你苦笑的时候，都像要哭出来，你知道吗？十分钟，从公司到这最快的速度是十分钟。十分钟之后，你就会知道苏念清是不是真的在乎你。我不需要，我不需要用这种方式。你现在就打电话给他，告诉他我没事。如果他因为赶过来出了什么事儿的话。 你死定了！哎，你别走啊！哎。 你要进来吗？无言呢？无言怎么样了？对不起，无言他没事儿，但是。 他已经走了，什么？哎，那个，我刚才是骗你的，我就在路上碰巧遇到乌烟了，然后呢，突然来了一辆自行车，把我俩撞倒了，他就额头破了点皮，也没什么大事。那我不就一想，刚好借这个机会，搞清楚你俩是不是真的吗？他没事就好。 那看来我这实验是成功了啊！哎，要是吴燕在，不要无燕无燕的叫。还有，以后请离他远一点。 老板，已经等了一个小时了，要不去别的地方找找？对不起，您所拨打的电话已关机。沿着公交线找找看吧。 我拨打的电话已关机。十三小姐，停车。 你知不知道这样过马路会死人的？还能见到你妈，人，真的太好了。终于见到你了，你没事就好、啊。怎么会到这么偏远的地方来、啊？

一切变不同遇到你后星空一直在闪遇到你后才学会爱的自由嗯嗯嗯都这样了你居然还没从了苏少爷 我要是从了他的话，你能有这么好吃的酸菜鱼吗？嗯，那还是让苏少爷再等等吧。哎，不过话说回来，你到底在磨叽什么呢？这个问题问的好对呀、啊，我以前还真不是这样磨叽的人啊。大概是我也到了害怕失去的年龄了吧。 苏远清跟我说：“我以前是一个很容易喜欢上别人，很容易投入全部感情的人。”哇，我以前居然是这样的人吗？听了他说，我才发现，原来我改变了这么多。唉，可是，如果改变了这么多，那为什么？嗯，我原本以为我只有在二十出头第一次谈恋爱的时候才会那样。呢。 才会喜欢他那样的神经病。我以为时间长了，我长大了就不会再那样了呢。可是，嗯，好烦。我还是很喜欢。嗯，我居然还是很喜欢。 小琴，你先下班吧。他才是你真正的老板，不是吗？下班吧，今天辛苦了。好，有什么需要您叫我。到现在都没有把人家追回来，我看，你这年纪是白长了。 你是太闲，特地跑来挖苦我的吗？我是干等着太着急，特地来帮你。念青，你别光一股脑的怼着追人家姑娘，你好好想想她在。他不爱我了。何况之前他爸爸的事就已经，我真是，一冲动就来了，见到他就更冲动了。 但是，年前你有明确的问过他这些事情吗？这都三年了，你至少跟人家把话敞开了再问一下。我不敢问，也没必要问。反正，不管答案是什么。 我会继续爱着她。 我不是教过你吗？我们弹钢琴的时候，手要像握鸡蛋一样。嗯。哎呦，我们先不要扣这个了。哎，一般人学这个曲子的话，需要学多久啊？嗯，每个人的天分不一样，有的人三年，有的人几天就行了。 姐姐，姐姐，教你弹琴好吗？ 小陆姐，你你结婚了？嗯，一个很呆的大学老师。那恭喜你啊！先不说我了，我在外面看了你们半天，你不觉得他和念青很像吗？啊，举止神态，甚至连眉目都有些像。嗯，小杰，他有自闭症。 念青小时候也有，我看她长大了还有些后遗症。你见过念青了吧？嗯，你还爱她对吗？嗯，是啊，那为什么不再在一起？我又不是当初那个黄毛丫头了，我也变了很多，不会再像以前那么冲动了。我们也许真的不合适。 他现在倒是变得越来越冲动了。吴言，你知道念亲到通城的第一晚喝的烂醉吗？其实也不新鲜了。你走以后，他有段时间夜夜酗酒，我们谁都拦不住。他晚上就抱着那个 MP3 睡觉，整天醒来才变回正常人。无言，你前段时间相了多少次亲？ 有两次吧，不，加上念亲出现那次，应该是三次。嗯、你从来都没有觉得奇怪吗？你不觉得这三年来？ 虽然很辛苦，但事事都随了你的意愿。比如，为什么你爸爸在学校的办公室突然就被保留下来？为什么你炸到电台要上夜班，立刻就被同意了？无烟最近在相亲，他应该是想结婚安定下来了。 老板，怎么了？安排一下，我要亲自去通城谈和天龙的合作。好的。小龙，我要帮你修一下这块表，要跟原本的一样。 好。 如果不是你相亲的事急得他受不了，他可能真的要一直躲下去。其实，你的一举一动他都知道，但是他不敢出现在你面前，因为你爸爸的事，他觉得对你很愧疚，所以他觉得只能默默的守护你，不应该再出现在你身边。而且你也知道，念亲，他其实很自卑。 他怕自己承受不了你不爱他的事实，所以选择逃避，但又不死心。这三年来，他拼了命的从头学习经营公司，就是想先把一切做好，证明给你和你母亲看，他是能配得上你的人。很拧巴，对吧？但这一切只能说明，他真的很爱你。 要比想象中多得多。当然，你也可以把这些疯狂的行为归纳为三个字：神经病。他完全是个地地道道的疯子，这方面你是专家。他是精神病。 你倒是说说呀，你到底咋了呀？你这把我叫出来，看着你干喝还不带吱声的，这有点不太合适吧？嗯，简直是太讨厌了。他以前还总讨厌这讨厌那的样子，最讨厌的就是他苏念清。你说他为什么就不能扎到底呢？你说他为什么现在搞出一副什么很痴情的样子？简直就不知道让我该怎么办。 他咋了呀？你说为什么呀？为什么他现在就跟变了一个人似的？而且他，变得更自作主张，更让我招架不住了。我真的是搞不懂，真是。你说我们男，女的构造真的是那什么，不不太一样？啊。不是我说，我让你俩好好聊聊，你俩到底聊没聊？而且不管他变成什么样，你的想法最重要。你想重新开始吗？ 我不我不知道，我看你啊，不是不知道，而是纠结。那之前的三五爷哪儿去了？有什么话，你就直接跟他说呗，何必在这儿自己气自己呢？